OK，我是 DJ 阿周，今天带各位来逛逛，位在于台南市安平古堡这边的安平老街这一带。那这边呢，今天是礼拜二，基本上呢，正常来讲人不会很多。那这边有玩的，也有吃的，也有逛的，基本上呢。看到的这些都是学生户外教学。今天会应该这个时间点是平常日，这里应该大部分都是户外教学的学生居多，那一般的散客也比较少。说实在的，现在啊，在台湾这边呢，我也说不上来，反正经济也不是很好。那每个店家啊，其实都是苦撑着。我就带各位看看安平老街平常的日子。今天礼拜二，正常来讲是人最少的一天。很多店家呢，基本上他都是休息的。前面看的这个就是带着户外教学的领队。那同时，他们会带着一些学生，就这样跑。就来这边逛逛看看吧。这卖公仔的，那这些就是一些山西，还有一些吃的东西。台湾的美食大部分都是油炸的，所以说你会看到很多东西都是炸的。那边也是，也都是用炸的。假日的时候，这条街道就会封起来，平时并没有人，大部分都休息。好了，走到安平老街这里啊，看一下温体牛肉。这个牛肉汤在台南，很多人到台南都要吃牛肉汤。我很怀疑一件事，那么多家店，真的有那么多台湾本土的牛吗？这是我最大的怀疑。住在台南住那么久了，我非常非常的怀疑。当然，并不是要去讨论这个问题，只是觉得台湾有那么多牛吗？好了，那个就不说了。安平啊，最热卖的就是虾饼，那虾饼呢，还有碰饼，黑糖的碰饼，它的制造过程就大概就是这样。一个一个爆出来，原物料从上面下来之后就产生一个爆，给各位看一下，有没有看？弹射出来就一块一块的。几乎都是卖碰饼。雪淇冰，哇，爱文芒果已经出来了。先出来的爱文芒果应该是枋山那边，屏东枋山那边。那台南的御景的芒果甜度会比较甜，
但是它的产期会比屏东的黄山慢，所以说台湾先开始有看到爱文芒果，大部分都是黄山那一头的。木屐，木屐鞋，早期台湾早期的东西，果干，芒果冰沙出来咯，150大杯的60，这个是蜜饯。来到安平要买两样东西，一定要买，就是蜜饯，还有就是虾饼。曾几何时，虾饼变成安平的一个特产，可能是靠海吧。双梅汤，这家的双梅汤特别的好喝，推荐给各位。这间的双梅汤特别的好喝，这是因为我喝过。好了，就前面那一小段人会比较多，后面这边就人会比较少。这边后面的话，要到假日的时候人才会比较多。前面那间永泰新就是最有名的蜜饯。那今天礼拜二应该是休息。这个早期的干妈店，那里面有一些零食等等的小包装的，可以这边可以给客看。这间其实这间是安平老街的特色店，它里面会有很多小包装的零食，其实你来到这边啊，可以到里面选购，价格都不高。以我在住台南的感觉，他们家的东西 OK。这边比较特别，雨伞店，皮质的东西哈。其实皮质的东西，我印象最多的应该是在基隆那边的九份老街。来到这边可以买一张刮刮乐试试手气。隔壁的蜜饯没有开，永泰新没有开，他隔壁还有一间。你好，老板，要不要试试看尝个鲜呢？谢谢。豆干都很好吃哦。我知道，我知道，谢谢。非常的热情，请你吃。这都是一些特殊工艺品，记得我学生时代很喜欢那个东西，后来因为年纪的增长，对那个东西就退了。很特别的一家手表店。如果假日的时候，说实在的，这边人很多哈，人挤人。可是平常日就比较没有人。其实平时是到这边逛的，你会看到很多外国朋友。那因为CNN 报道台湾之后啊，就很多外国朋友来到台南玩。两只懒洋洋的猫，在睡觉的猫就不吵它了。这是布袋戏，很特别，而且价格并不高，一尊拿回去收藏。有380的，有330的。
这间店特别。福德爷，土地公，跟他拜一下。这边就接近尾声了，其实在逛不是逛这条街，走出去之后往右手边马路那边也可以逛，只是今天呢基本上这里比较没人，所以说大马路那一头呢店家有的也都休息。这边有在做手工蛋挞，可以看它制作过程。我们看一下手工蛋挞。这种制作的方式就是这样。完全手工的蛋饼、蛋卷。一只15块。好的，这边一样卖虾饼，蹦！哎，怎么还没蹦出来？射出来了。好的，走到这边呢，就老街就这么一小段。那现在走出来，因为现在时间是下午哈，下午的话，这边早上是菜市场，这条街早上是菜市场，给各位看一下。平生路，他早上的时候呢是菜市场，他下午就没有菜可以买，这就是传说中的安平老街。我是阿周，今天带各位来看安平老街哈。如果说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帮我订阅，通知开启小铃铛。帮我按个赞也可以，更希望你可以分享给你的亲戚朋友，有你的支持我才有拍片的动力。如果你想看台南市有什么想要看的，基本上你在留言处帮我留言，那我找机会会试着去帮你拍你想看的，但是不要叫我骑个摩托车跑到曾文水库啊乌山头水库，那个实在是太远。好了，影片就介绍到这里，哎，最后呢，我们就老话一句，后会有期。经过老板娘的同意，我可以拍摄她的制作过程。原物料从上面放下去，之后加热之后，时间到就射出来了。非常聪明的设计的方式。好的，记得从平生路走进来，右手边第一家现做的虾饼，走过路过不要错过，它是不是油炸的？拜拜。